只需要做一个俯卧撑，就能乘坐豪华私人飞机1秒钟。如果是你，能乘坐多久呢？飞机的主人给出了限时1小时的时间，每做一个就能乘坐1秒钟，每间隔10分钟将会按下神秘按钮，里面不仅包含了奖励，还有各种惩罚。话音刚落，兄弟2人便开始行动，他们保持着相同的节奏，动作也是整齐划一，两人边做还相互鼓励着。期间老板还会不停地干扰他们，不仅拿钱充当诱饵，还会给两人投喂蛋糕。总之就是想尽一切办法能够阻止两人的行为，可这丝毫没能影响到两人的频率。很快10分钟就过去了，两人分别做了180个，同时迎来了第一次开盲盒挑战。在随后的10分钟里，他们每做10个俯卧撑就要被打1拳。挑战的过程虽说并不痛苦，但是却非常浪费时间。就这样，两人边做还要边挨打，期间甚至连保镖都会戴上拳击手套，狠狠地暴揍了一顿，打得小伙痛苦不已。即便是这样，10分钟过后，两人还是分别完成了150个，同时迎来第2次盲盒挑战。两人需要身穿30公斤重的背心，做10分钟的俯卧撑，而这无疑大大增加了挑战的难度。两人每做几个就要休息一会，给两人的身体带来了很大的负担。可为了能够第一次坐上私人飞机，他们却从不想放弃，并且拼尽了全力。10分钟后，两人竟合力完成了970个，真的是太厉害了。接着再次迎来盲盒挑战，可没想到运气依旧非常糟糕，他们要进行拍手俯卧撑，这也大大影响了他们的发挥。没做一会就明显感到手腕酸痛，稍事休息过后，他们再次行动起来。然而10分钟过后，也才各自完成了100个俯卧撑，此时也只能乘坐不到20分钟的飞机。随后迎接第4次的盲盒挑战，这次抽到了翻倍奖励，每做一个俯卧撑计算2次。两人明显非常兴奋，一下子更是充满了动力，动作频率也加快了不少。可在连续做了40多分钟的俯卧撑后，他们也感到肌肉酸痛无比。然而为了能够乘坐自己买不起的私人飞机，依然咬牙坚持着。很快两人便将成绩提高到1461个。同时接下来他们再次抽到了惩罚，需要身穿防护服做俯卧撑，可刚做没几个，两人便大汗淋漓，再加上长时间的高强度运动，他们也明显有些体力不支。很快就到了挑战结束的时间，同时将最终成绩定格在了1864个，也就是可以乘坐31分钟。这短短半个小时的时间都不够飞机一起一落的。这时老板提出了2个选择，要么可以拿着10万离开，要么可以给他们增加1000个俯卧撑。两人想都没想便选择了后者。一行人坐着豪华跑车来到机场，没想到刚一走上飞机，便被这豪华的内饰吸引得无法自拔。同时老板还为两人准备了丰盛的美食，两人也一再的表示所有的付出都是值得的。可还没坐够，飞机就降落了。你们猜猜小伙一共坐了多久的飞机呢？